首先来关注奥运会游泳赛场呢。今天上午呢，里约奥运会男子200米自由泳决赛中，中国飞鱼孙杨以1分44秒65夺得金牌，也为中国游泳队获得里约奥运会的首金。那孙杨表示呢，拿到金牌心里会舒坦很多，压力也会释放一些。1500米会尽力取得好成绩。在今天上午2006年里约奥运会男子100米仰泳决赛中呢，中国小将徐嘉余以52秒31的成绩排名第二，为中国游泳队再添一枚奖牌。里约奥运会女子100米仰泳决赛中呢，中国选手傅园慧再度集齐这个洪荒之力哈，以58秒76夺得铜牌，再次创造个人最好成绩。值得一提的是，今天上午江苏常州姑娘史静林以1分06秒37获得女子100米蛙泳第四名。在2006年的奥运会女子200米的自由泳半决赛中呢，另一位常州姑娘沈铎以1分56秒03晋级决赛。再来关注9号里约奥运会，澳大利亚的主转播商澳大利亚电视7台对他们在奥运会开幕式直播时中国队代表队入场阶段插播广告，在奥运会奖牌榜上弄错中国国旗，表示无保留的道歉。